那我们扎这边3针是远道取穴的，这边1针啊，3针在胆经，这一针呢是在这个这根在胆经，这3根在肝经哈。那你应该说的就是，你刚才是讲话都听到嗡嗡嗡的声音，对吧？呀，现在还有吗？没有，没有了哈。好，头上呢3根针扎在头的部位，然后这边扎足灵气啊，就是给这个头灵气，给眼睛流眼泪还有流口水的。这是中风后遗症的这个扎法，就头区域啊，调这个语言区，那个语言会好一点。好，那今天是第3次针灸，前面针了2次，那你耳朵的嗡嗡声音还有吗？没有，没有了。OK。